对于916集会事件，还有近期国内各项课题，马华工会被指不够硬。马华邀请了全国166个区会领袖出席区会领袖汇报会。马华总会长之后在记者会上除了表达马华的立场，也说明留在国政的理由。我非常担心的是，一旦呢这个国家的这个多元体制不毁了，那么政府走向单元了，政府走向一个种族跟神权极端的这个单核呢，那时候我们要落实一个多元和谐中庸的治国理念已经太迟了。目前国政在执行的是一个中庸的治国理念，马华工会在国政里头，我们为什么到今天还坚持留在国政里头，就是要捍卫这个多元的这个种族色彩，捍卫这个多元的体制。我们认为这个多元的体制对马来西亚，多元的马来西亚民族太重要了，我们不要毁一旦，不要让这个多元体制呢失去了它的这个重要性，而让种族极端、宗教神权极端取代，这是我们的担忧。为什么马华今天虽然力量非常单薄，我们只有七个国会议员，但是今天我们还是抱着这个历史的使命，继续要坚持维护这个多元的马来西亚的这个体制，继续要捍卫我们各民族的权利，包括华文教育的发展。今天搞到这样的一个地步，很多这些极端分子站出来要消灭华小，要怎样成为这推行单元教育。各位，马华工会继续捍卫华文教育的发展，华小的存在，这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使命。我们。